但是可以多做。为什么可以多做呢？因为我们从这2个节点啊，从4挥到10挥的时候是从强到弱的，从10挥到6弦，从1弦到6弦10挥的时候，1弦到6弦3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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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6弦是由弱到强的，大家记住这个变化啊。从4挥爆发，大瀑布流下来，弱下来，然后从这开始由弱到强，3圈。到6弦的时候不拘泥多少，它写的3座3圈也好，甚至6圈都行。总而言之，给它推到最强啊，给它推到最强。怎么推到最强呢？推到一个爆发啊，撞击上去啊。明指10挥勾6，在227页的第3行的第2节啊，后半段第2节第3行的第2节啊。你看它有一个上5滚上5，也就是说在6弦这儿很多圈你做到最强了，给它撞上到5挥，给它6弦撞上了5挥。但到5的时候，我们先学一下这个左手动作啊。6弦到5挥的时候，瞬间把明指已经平移到5弦了啊，从6弦10挥这开始的慢动作，快到的时候已经移到5弦这个位置了，它是这个，移到从6弦挪到5弦啊。上来的时候啊，很快的上来的时候是一个撞击上来的，惊涛拍岸啊，撞击上来啊，强。好，大家看，从227页的倒数第2行的第1小节啊，伏，刚才我们已经上到5挥了啊，它住到7挥，在9挥，然后在10挥，在5弦这有一个7、9、10，这个7、9、10，刚才我们连续的6弦从10挥开始，哇，做到最强，撞击上去，漂移到5弦，在5弦从5弦5挥开始有一个开始下滑，7、9、10，10是说跟我们开始练的那这个异曲同工啊，这个也是啊，噔噔噔，左手按滑音出了一个噔噔噔，出了一个这么一个效果。那么右手是怎么做的呢？右手就是伏滚伏啊，伏滚伏。左手是，当然不能停啊，不能到这儿就停了，一直还在佛滚，一直在佛滚当中完成的。我们把它分解开嘛，分解开让大家明白每个环节的结构啊。撞击上来，佛滚佛回来，佛滚回来不能停，一直在佛滚，热起来了，撞击热起来了，然后从5弦这儿。从5弦这再做到最强，再撞击4弦佛滚佛回来，方法是一样的啊，4弦佛滚佛回来啊。其实严格的按照这个谱子来记呢，是记不到这么详细的，记不到这么详细。大家按照我介绍的经验吧，按照我介绍的这个经验啊，佛滚佛回来，你看它下一228页。也是7挥、9挥、10挥伏滚，做5个啊。这个做5个呢，5座啊，5座。这5个呢，还有音色变化，一会儿咱再说啊。我再把前面的再总结一下，从1弦、2弦、3弦、4弦、5弦各做3圈，一直到6弦。不论多少圈做到最强，做到顶级强，撞击上去，撞击上去之后，佛滚佛5弦，佛滚佛5弦，热下来了，热下来之后，再在10挥这别动，一直做到最强，无论多少圈，上去之后4弦佛滚佛回来，
4弦佛滚佛回来，然后在4弦这儿再继续往强处做，同时有一个音色的变化，由柔到刚，做到乐山，靠右手靠乐山，要这个非常刚健的叽里咯咯，要这个声音啊，最刚健的声音，最强劲的爆发，然后在3弦佛滚佛回来，一样，甭管在哪个位置啊，佛滚佛，在3弦这儿啊，可以1、2圈就可以了啊，佛2圈就可以了，然后虚上一腔，虚晃一腔，然后2弦就1圈就行了。3弦做2圈，虚晃一下，2弦1圈，挪到1弦，就很弱下来了。到1弦试挥的时候就已经很弱了啊，很弱了啊。从刚才4弦做到最强，刚健的时候可以换成中指啊。3弦2圈，佛滚佛下来，佛滚佛下来2圈2，然后虚晃一下2弦1圈，点一下点缀一下，站个堂头就走，点缀一下，然后就1弦啊。这个期间，在这期间，无论是加不加撞击也好，刚健，总而言之，右手从开始到现在，右手一直没断，一断了就不是水了，就断溜了啊，不能断啊，它一直甭管是强弱、刚柔、快慢啊，这个佛滚一直不能断才行，那就看你来回的这个佛和滚的这个颗粒状的功夫了。好，又刚才从4回滑到10回，从10回的1弦到6弦，强烈的撞击上去，回来佛滚佛回来5弦，由弱到强烈的撞击上去，然后4弦佛滚佛回来，然后再做由弱做到最强的时候，做到最刚撞击上去，在3弦2圈，虚晃一腔，2弦1圈，然后又回到了1弦的10回这个位置，又回到这儿了，又回到这儿就很弱的了啊。